出一个上脚垫，首先在上脚垫中间部位有内六方凹槽的为下方，注意区分上下。然后将上脚垫侧边的4个小孔安上 M4×10的螺丝，注意从内侧安入，在外侧分别拧入 M4黑色方形螺母。拧螺母时不用与螺丝拧紧，只需拧3圈即可。取出一根黑色的铝件，将上脚垫有内六方凹槽的一面朝下放好，从上脚垫的侧边插入。因为之前上脚垫侧边的螺丝与螺母没有拧紧，留有缝隙，所以铝件很容易从上脚垫的侧边滑入。然后从上脚垫的内侧用 M2.5 的内六方扳手将螺丝拧紧，然后将剩下的2个上脚垫与黑色铝型材进行组装，与之前步骤相同。注意上脚垫的方向有内六方凹槽的朝下，铝型材与上脚垫安装时与安装第一个是同侧即可。将之前组装好的上脚垫与铝型材按视频所示放好，然后3个脚慢慢同时推进，收好之后使用 M2.5 内六方扳手将螺丝逐个拧紧，如图所示。拿出一个 M3×20的螺丝，挡边轴承，请注意方向。再次拿出一个挡边轴承，请注意安装方向。取出一个 M3 螺母，装上螺母，使用 M2.5 的内六方扳手将其拧紧。上脚垫3个角均需安装，如图所示。下脚垫请注意区分正反面，有卡槽的为正面，圆孔在下侧。将 M4×10螺丝插入螺丝孔中，再将 M4 螺母拧到螺丝上，切记螺母是挂在螺丝上，大概拧3圈即可。安装与上脚垫基本相同。装有控制板支架的铝型材要放在下方的位置，注意下脚垫的摆放，有小孔的是下方。将铝型材从上脚垫的侧边滑入，然后用 M2.5 的内六方扳手将螺丝拧紧，将剩下的2个下脚垫与黑色铝型材进行组装。铝型材与下脚垫安装时，与安装第一个的是同侧即可。安装好下脚垫与铝型材后，按视频摆放，注意控制板支架的位置，3个方向同时推进，之后使用 M2.5 的内六方将螺丝逐个拧紧。取出 M3×8的螺丝放入下脚垫的螺丝孔中，将 M2.5 的内六方扳手从斜槽对准螺丝孔进行紧固，可以先用手拧，再用内六方扳手圆头预紧，最后用短头拧紧。建议电机电线位置朝下，3个电机安装好后的效果如图。将 M4×10的螺丝插入限位块的螺丝孔中，再将 M4 方形螺母拧到螺丝上，切记螺母是挂在螺丝上，大概拧3圈即可。之后滑入铝型材中，可以使用控制板后盖进行参照，大概预留5厘米左右。之后使用 M2.5 的内六方扳手拧紧即可。如果没有拧紧，会造成复位时限位块松动，导致每次打印高度不一致。然后将限位开关用 M2.5×16的螺丝固定到限位块上，使用 M2.0 的内六方扳手拧紧即可，保证限位开关不会晃动。注意3个限位开关到铝型材的距离要保证基本一致。M4 方形螺母对准下脚垫的小孔，将 M4×10的螺丝从外往里装入，拧上 M4 方形螺母，无需拧紧，拧3圈即可。另外一个孔安装方法相同，3个角均需安装。将黑色长铝型材插入下脚垫有凹槽的孔中，注意区分方向，型材的凹槽穿过黑色 M4 方形螺母，插入到底后，再将之前的 M4×10螺丝拧紧即可。3个角都安装好，如图所示。将安装好的框架放倒，便于将限位开关线从黑色长铝型材的中间孔位穿过，再从另一端穿出，将线从限位开关走线预留孔穿出。用手顶着 M4 方形螺母，对准上脚垫的小孔，将 M4×10的螺丝从外往里装入，拧上 M4 方形螺母，无需拧紧，拧3圈即可。将 M4 普通螺母放进上脚垫有内六方凹槽的位置，将 M4×25的螺丝套上垫片穿入上脚垫的斜孔中，之后拧上 M4 普通螺母，无需拧紧。此螺丝用于调节皮带松紧，另外2个角安装方法相同，如视频所示。将上脚垫对准铝型材，3个角同时装入，上脚垫与铝型材要留有一定缝隙，方便安装皮带时调节皮带松紧。上紧皮带时需注意，使用 M2.5 内六方扳手拧动上脚垫的螺丝，调节皮带松紧。3个螺丝应该平均拧动，使3个皮带松紧基本一致，有一定弹性。调节完成后，使用 M2.5 的内六方扳手将上脚垫的3颗螺丝拧紧。